谈点夫妻之间的搞笑日常。好看不？好看。趁我一会儿不在啊，又个偷看，偷看美女的是不是啊？误会了，媳妇儿，误会了。误会啥误会啊？啊，我都纳闷了，你媳妇也会跳舞呢？不看了，不看再看，看到没有啊？老娘穿这身也好看吧？这丝穿上了，看到没有啊？你跟哪些用啊，媳妇儿？啥不用啊？啊，这叫黑丝、银丝、丝袜，不知道欣赏。你不喜欢看不？给你跳啊！今天你看个够，看好，开始。喂喂，干什么啊？我跳有那个了，人我都看哭了。看我这你蒸的馒头是吧？啊？这馒头咋蒸的这是？没事，没蒸好，下次再蒸呗。啊，我马上到。啊。怎么了？公司有点急了，我去开个会。好，开车注意安全，早点回来啊。好，你早点休息，你不用管我啊。好的，有熟悉的技师吗？有35号。35号，30号。有传法把碗刷了，我刷不了。你再说一遍。再说100遍，我也刷不了。哎呀，老公疼不疼？你慢慢吃，一会儿我刷。我要喝点。大中午喝什么玩意儿啊？我说我要喝点，那听不懂话呀。哎，老公，我是语气不好，惹你生气了，我给你拿去。别管了，贱死！你信不信我吹口气盖能开？我不信，不信你不起开。小雨你别太过分。哎呦喂！你干嘛？这锅我扔了。为什么要扔掉？这锅坏掉了，我扔了。我今天刚烧过，它是好的呀，为什么要扔掉？它是好的，它为什么烧东西越来越难吃了？这跟锅有什么关系？要滚啊！你还要挑我事儿是不是啊？我砸死你！你慢点，后面有个柱子。哦，有人！你干啥呀？哪个女人没上课了？哎呦，你有病是吧？啊？谁跟你讲的有个女的没穿裤子哈？你讲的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啊！你天天跟虎似的。再看，我没穿裤子。哎妈，谁呀？别胡闹啊！我是有老公的人。Nice。谁？张哥呀？王哥吗？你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呢？老公啊！我就知道是你，我跟你闹笑话呢，还当真了？快点，上回家。大哥，懵了吧？媳妇儿，干哈？你臭脚贼买！过两天我过生日了，你能不能别送我那乱七八糟的礼物，送点我喜欢的？你喜欢啥呀？你喜欢娘们儿，我整俩娘们儿送你，你要不要？不用俩，一个就行。哎呦我的妈！